有了我这一套设备，你还会愿意花几大千去安装那种空调吗？啊，你看我这个空调它不香吗？全部成本只需要100来块钱啊，效果杠杠的。回去你们看一下我的这个效果啊，开机，看这冷气，哇，这冷气，你看一下19度，人家装空调要好几千、几大千，然后我做的空调只需要100来块钱啊！来，你们看一下我是怎么做的啊？为什么说100多块钱能做一个空调呢？你看这个是散热，然后压缩机、风扇啊，你看我的这个设计啊，然后给你再看一下，你看这个。我是这样想的，这里进风口，用这个风机把这个风从这里送进去，然后从这里出来，接到卧室，然后利用这个冷风把它吹到卧室，啊，达到那个降温的效果。你们看这样行不行？我觉得这样是肯定可以的。你看这个温度是零下20度了，我是这样想，把这个冷风送到卧室。你看好便宜，这个国际上收的5块钱，然后这个风扇7块，压缩机25，然后这里面这个铜管是25块钱，100块钱不到。然后这样我就把它拿回去安装。这一套设备，这一套散热、压缩机、风扇全部按到室外，然后这个按在那个冲口旁边，把这个冷风送进去，送到我们的卧室，达到那个降温效果。你看这样做它不香吗？制作不易，点点赞哦！你们有需要的哦，我给你们设计一套，不会超过200块钱。效果杠杠的，你们看一下，你看现在这是18度，你看这个效果好的很哦，这个风从这里进来，就是这样的啊。然后下一期我去安装的时候再拍个视频给你们看一下。